大家好，我是梁医生。如果你咳嗽了，我今天呢来教你通过你咳嗽的痰，帮你来判断你属于是哪种咳嗽类型，又该呢怎样选择正确的治疗方法，帮你来治好它。那首先第一种情况，你呢是因为感冒了导致的咳嗽，这个时候还有一点怕冷怕风，流清鼻涕，咳嗽的痰要看清了是白色的稀痰，白稀痰。那这个时候呢还会伴有一点刚才说的这种外感的一些症状，鼻子呀身上这种怕冷怕风的表现，还会出现了这个嗓子有一点痒，疼得不厉害，发烧呢也不是很高，看舌头舌苔是偏白的。如果你出现这样的情况，多见是风寒犯肺，因为呢风寒侵犯我们肺部导致的这种咳嗽，那我们呢应该疏散风寒，宣肺止咳。我们最常用的药物呢，首先一个老药叫做通宣理肺丸，那第二个呢叫做桂龙咳喘宁，它们两个都有比较好的去疏散风寒来去止咳的这样的效果。那第二种情况，那如果呢你说我呢确实也是因为感冒导致的咳嗽，我现在呢有一点点怕风，但是鼻涕是流黄鼻涕或者浊鼻涕了，伴有呢喉咙疼，并且呢有一点点呢这种发烧，那这个时候呢你的痰呢是黄色的痰。那如果呢你是以这种黄痰伴有外感，一伸舌头舌苔呢是偏黄的这样的情况，我们多见的这种风热犯肺，那这个时候呢你可以去用一些这种疏散风热的这样的药物。那最常用的像桑菊感冒片、感冒止咳颗粒它们呢就有比较好的去疏散风热来去止咳的这样的效果了。那第三种情况，如果呢你发现自己这个咳的痰非常的少，就是干咳，或者呢痰少而黏，有点痰但是特别黏，不容易咳出来，伴有一点点这种有一点怕风的这样的表现，可能呢这个时候呢感冒还没有好，有一点点鼻子干、喉咙干的这样的表现，一看舌头舌苔比较的干，那这个时候呢多见是风燥犯肺。那风燥犯肺我们应该干嘛呢？叫养阴润燥。那最常用的呢，像首先呢第一个叫做养阴清肺丸，那第二个呢叫做蜜炼川贝枇杷膏，它们两个呢都有比较好的这种叫养阴润燥止咳的这样的效果。好，这三种呢多见呢就是感冒导致的咳嗽，感冒还没好。那剩下的这几种就是我可能呢是因为感冒导致的咳嗽，也可能直接咳嗽了，就是现在呢就是咳嗽，没有感冒的这些表现，没有外感表症的这样的表现了。那首先第一种就是呢咳嗽的痰特别的黄稠，黄浓痰，又黄又稠，甚至呢里面还夹脓。那这个时候呢通常呢发热就比较明显了，很多人呢还会伴有呢咽喉疼痛，咳痰黄稠，并且呢一看舌头舌苔是黄腻的，那这个时候呢就有非常明显的肺热了。那这个时候你再去找药的时候，一定要去找一些这种治疗这种肺热咳嗽、痰热咳嗽的这样的药物。那比如说最常用的像清肺益火片那还有呢像橘红丸这也是一个老药。那其他的呢你去看看有没有呢以这种治肺热止咳为主的这样的药物，就有比较好的效果了。那第二种情况呢，你说我呢现在呢也不感冒了，但是呢我就光剩下呢一个干咳了，干咳无痰，痰少而黏，但是呢我比前面的这个风燥咳嗽多了什么呢？多了手心脚心发热，心里面烦躁，这叫什么？这叫五心烦热。那第二个呢，到了晚上睡着了觉容易出汗，这叫盗汗。第三个，到了下午感觉一阵发热寒出，这叫潮热，并且呢看两个颧骨也发红，一伸舌头舌苔比较少，舌头比较红。那这个时候不光有燥，这个时候最核心的问题是因为呢燥邪伤了阴了，这是肺阴亏耗。那最常用的药呢叫百合固金片，如果你还会伴有一点腰膝酸软的话，可以用一点麦味地黄丸。它们两个呢都有比较好的这种养肺阴来去呢治疗这种阴虚燥咳的这样的效果。那最后一种，你现在呢也不感冒了，光咳嗽，但是呢痰特别多，痰又多，量又大，质又稀，并且呢你还会伴有什么表现呢？伴有这种脾虚的表现，比如说呢一吃点油腻的就不好消化，最近食欲也比较差，大便溏稀不成形，感觉呢每天昏昏沉沉的不清醒，一伸舌头舌体胖大，两边全是齿痕，舌苔比较腻。那如果说你出现这样的情况，怎么回事我们在中医上讲叫脾为生痰之源，肺为储痰之器。因为呢你脾虚了导致的痰湿壅盛，那这个时候呢蕴结于肺中，就导致你的咳嗽了，这叫痰湿咳嗽。那这个时候别光治肺不管用，你要干嘛呢？你要去治
脾。那这个时候呢，我们要去用一个呢健脾祛湿的，最常用的叫参苓白术丸，再搭配上一个呢这种燥湿化痰的二陈丸。那它们两个搭配，一个调脾，一个调肺，对于呢这种痰湿运肺导致的咳嗽呢，就有非常好的效果了。好，那么讲到这儿，那你呢知道，如果你咳嗽了，那属于呢哪一种类型，什么原因引起的咳嗽，又应该怎么来调了吗？那大家如果有想听的问题呢，可以在下方的评论区留言，我会选取大家最关心的问题给大家做视频版解答。好，本期课程到此结束，更多健康知识请关注我。